好，我们再来看到的是这个电影《再见瓦城》在这一次的亚太影展当中拿下了最佳导演大奖哦。这回呢，一共入围了8项奖项哦，可以说是入围的最大赢家。而这个《红衣小女孩2》音效的呈现也获得了评审团的大力称赞，拿下了最佳的音效奖。而除了2部大片之外，这个微电影《红灯》还有动画片《基石》也纷纷拿下了最佳微电影以及最佳的动画奖。你不用吃前面呢？不想过，我们2个换，你坐我的位置。非法移民工从缅甸偷渡到泰国，努力寻找工作机会。台湾电影《再见瓦城》在这一次亚太影展中拿下最佳导演大奖。用镜头带出移工们期待发达的漫漫长路，赵德胤用他独特风格将观众带进他的世界，科学的来规划，所以这是我个性的一部分啦。所以其实电影梦我是从来没有的，对啊。OK， 我都是实践。身为缅甸华侨，赵德胤是电影圈中少数以缅甸华人为拍摄主题的导演。2014年以电影《冰毒》夺下台北电影奖最佳导演奖。这回《再见瓦城》一共入围8项奖项，可说是入围的最大赢家。陈小姐，我是社工师李淑芬，昨天是我带你下山。你记得你为什么会在山上的医院吗？我山上的医院。恐怖音效以细腻方式呈现，让《红衣小女孩2》拿下最佳音效奖。是我曾经的医院吗？这医院已经荒废15年了。突如其来的尖叫声让观众全吓破胆，评审团更一致大赞《红衣2》的音效替恐怖片增添更多诡谲氛围。除了2部大片获奖外，微电影《红灯》、动画片《基石》也纷纷拿下最佳微电影和最佳动画奖。4部片纷纷获奖，在国际影展中发光发热，也堪称台湾之光。记者邱荣庆、宋乔一台北报道。